吕玉玲委员，吕玉玲委员不在场，本案暂不予处理，请赖世葆委员发言。主席、各位先进，本委员赖世葆、潘玉刚等三四人临时提案。因为最近几年来开放资料，所谓的 open data 已经成为许多国家积极推动的政策，在美国、英国政府的带领之下，全球已经有28个国家设立政府公开资料网站。我国因现行的政府资讯公开法，已经有许多较没有争议的公共资料可以被开放出来，并授权民众使用。可是，目前许多单位对于资料开放的态度过于保守，以至于资料释出的进度落后，资料使用不易。因此，为加速开放政府的公共资料，原提案建请行政院在6个月内指派政务委员成立跨部会的 Open Data 办公室，负责订定我国各级公务机关资料公开开放办法及相关政策的推动，加速公共资料的释出，以为公众使用。是否有当？敬请公决。